那你现在人在中华路2段的南机场夜市，哇，听说这里面的好吃非常多，很多卧虎藏龙的美食。那首先呢，珊妮要讲为什么叫南机场，你知道吗？在台北松山机场还没盖的之前呢，这边呢以前是飞机起飞跟降落的地方，所以呢，松山机场盖了之后呢，这边就称为南机场。然后呢，这边呢后来发展成夜市。其实它虽然是夜市，它白天、下午、晚上都有开。而今天呢，珊妮呢在网络上呢看了好几家必吃的美食，包括前面第一家，一开始进去就会看的山内鸡肉，然后呢还有玉师傅的那个生煎包。那当然呢，还有这边呢网络人气的来水饺，珊妮也不要去吃。然后呢，还有米其林推荐的润饼、臭豆腐，哇，听了珊妮好兴奋哦，要赶快来去吃了。可惜珊妮的胃可能没有这么的大，没关系，跟着珊妮一起进来，看珊妮吃了什么。那下次呢，你可以来看看你自己想吃什么哦。那现在就跟着珊妮一起走吧。开始吃了，我现在在吃的是来水饺，你知道吗？这条路上啊有3家水饺店哦，可是来水饺可是被网络称为人气第一，每天都在排队的水饺店哦。那我来看看哈，它这个水饺呢，平日才会有韭菜限量的，假日呢就不会提供韭菜水饺。那今天呢，珊妮呢吃的是猪肉大白菜水饺，你看，其实呢它不算大颗，可是呢它1颗7块钱，相对我觉得是比较贵了一点，但是我不知道里面吃的好不好吃。现在来吃一口哦，满满的金元宝的感觉。它的皮很 Q， 然后呢内馅呢很清爽，内馅属于清爽型的。然后不会感觉很油腻，然后配一点那个酱油、香油跟醋，很提味。基本上我觉得算蛮好吃的，难怪网络人气这么的高。那我现在来喝一下他们的酸辣汤，他只卖水饺跟酸辣汤。看看咯，水饺跟酸辣汤是很对味，可是我觉得它的酸辣汤可以再够味一点会更棒。那整体来讲呢，我觉得如果你爱吃水饺的呢，一定要来吃看看这个人气非常高的来水饺。那现在珊妮要赶快来吃咯，先不跟你说咯，拜拜。来水饺是南机场夜市排队第1名的老字号美食。其实南机场夜市有一条水饺街，短短的几公尺就有3家水饺店，包括来水饺、阿亮水饺跟秀昌水饺。而来水饺人气是最旺的，用餐时间简直像流水席一样。看到了没有？一盘盘金元宝下锅咯，有如生产线一样，师傅纯熟的搅动翻滚的水饺，接着一颗颗白白胖胖的水饺上桌了。来水饺里面呢，只卖猪肉大白菜水饺跟限量的韭菜水饺2种口味，假日不提供韭菜，每颗水饺7元，以1份10颗为单位。汤只卖酸辣汤，但小菜种类不少，只是珊妮因为还要吃别摊，叫留点肚子，就没有点小菜了。来水饺不管是外带还是内用，人潮都时常满，常常会并桌哦。整体来说，口味清淡爽口。网络的评价呢，正反两面都有，而珊妮觉得如果水饺能更加挺拔饱满，就更赞咯。第2家直击的是无望在即润饼专卖店。嗨，买到了，因为疫情期间，所以呢它不用什么排队，不然呢，其实我看一下网络写说它都是排队的，而且呢抽号码牌就是这个，之前呢叫做松青的润饼卷，现在改名为无望在的润饼，好难念哦，好难记哦，不过没关系。我跟你说哦，这个润饼啊，一个要55块，其实我觉得是有一点贵，
可是其实它很大一个，而且沉甸甸的，所以它的料非常的实在。那我们来看看它有什么料呢？听老板说它里有10几种的料哎，哇，这个被米其林推荐，我来吃看看哦。它的花生粉好香哦，然后它的豆芽有泡过咖喱，所以它豆芽本身就有咖喱的香味，然后还要撒海苔粉，哎，它跟我之前吃的润饼有一点不太一样哎，它口感里面感觉有点脆脆的，不知道找到什么，然后花生粉很香，看到了没有？料很实在，我觉得米其林指南推荐的，我觉得这家不错哦，因为我吃过很多润饼，其实很多大同小异，然后大概价格也不过30到40，然后价格一个55块，可是它料很实在，然后还有素的排骨酥在里面。10多种料啊，那个口感层次分明，有哪十几种料？来看影片。无望在记不像其他润饼店很多口味，这家只卖单一口味，你可以说不要加什么料。馅料有10多种，有豆干、红烧肉、炸豆皮、豆芽菜、萝卜丝、肉松、香菜等10多种，最后撒上花生粉跟海苔粉。这里有一个隐藏版的，就是如果你爱吃芥末，可以说要加芥末酱哦。无望在记润饼每天只卖200份，卖完为止。Sunny 觉得自制的润饼皮相当好吃，柔韧的口感，内馅层次丰富。如果不想大鱼大肉的话，可以来一份轻食的润饼，相当健康哦。臭老板臭豆腐，Sunny远在5到10公尺处就闻到臭豆腐香气，走近一看，发现有老外正在享用。Sunny觉得咸中带甜，吃起来比很多专卖麻辣臭豆腐还厉害呢。我现在来到这个臭老板臭豆腐店，来看一下这边很有名的臭老板蒸臭豆腐。你看看哦，它其实配料还算简单，它有香菇，然后有毛豆，然后这个是一点那个9层塔，然后你看到了没有？你看它的这个臭豆腐里面有那种一个洞一个洞一洞，吸满了他们的独门酱汁。好啦，我现在来吃看看哦，它的臭豆腐如何？其实啊，Sunny要走过来的时候，5到10公尺就远远的闻到它的那个臭豆腐的香气，好香哦！喜欢吃臭豆腐的人一定哇受不了，马上就冲进来。Sunny这次点的是小辣，然后呢，它那个臭豆腐呢，它不是那种很嫩的那种，它其实有一点微微的这个口感，然后呢，加上它有豆香很浓郁，然后微微的辣，然后重点是它真的是够臭。这家店呢也是被网友击推的店，通常他们会配醋面加臭豆腐。刚刚Sunny做的这个旁边呢，就是一个老外来吃臭豆腐，不简单，哇！好啦，Sunny要赶快来再继续享用咯，有机会你也可以来试看看咯。其实南机场夜市还有几家网络人气美食，像是玉师傅生煎包，吃起来内馅肉相当饱满多汁，皮有老面的嚼劲，听说趁热吃可以吃到外皮酥脆的口感。还有被称为台式关东煮的基隆黑轮综合甜不辣，食材多样，被称为必吃的铜板美食。还有，这次Sunny来没吃到米其林推荐的无名手推车烧饼跟山内鸡肉饭，有点可惜。下回你来可以吃看看，再告诉Sunny咯。今天Sunny了吗？我们下回见，拜拜。